看起来我们要开始了哈。很感谢各位来参加今天我的这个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主题是关于如何平稳的迁移和发布你的微服务应用啊。然后这个是一些我们在客户侧的一些思考。然后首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叫 Tim， 然后来自 DocCloud， 是一名平台DevOps 平台的一个开发工程师，也同时也是 Argo Project 的 contributor。OK， 首先我们这个分享是诞生于一个帮助客户落地灰度发布的一个案例。我们的客户主要是服务是基于 Double 和 Lacos 的传统微服务架构技术构建而成。现在呢，他们将这些服务迁移到了 Service Mesh 上面。Double 提供了相应的文档，说明如何来去进行一个平稳的迁移。这个不是我们今天可能说的重点，我们今天主要重点是在如何使用 Argo Routes 或者其他的一些自动化发布的技术，然后来去进行一个更好的灰度发布。OK， 但是我们客户也注意到了这些技术的使用，但是在实验过程中发现，这个远远不是像这些社区的开源项目所描述的场景就可以支持到所有的场景的。对，所以我们今天的也是基于这些思考，然后总结了一下我们所常见到的三种发布模式，然后以及相应的这些不同的发布模式对应的技术技巧，然后来帮助大家去辨识以及应用相应的技巧。OK， OK， 哎 ，Sorry。OK， 首先我们是第一种场景，也就是最常见的一种场景，就是一次发布一个服务。这种通常是应用在一些比如说单体应用或者说是接口完全兼容的服务里面来。这种场景其实就是 Argo Routes 等项目所描述的理想的场景。在这种场景下，你一次发布一个服务，然后我们只需要关注这个服务的发布是不是按照灰度的这个指定的策略去逐渐的转移流量就可以。首先可能有一些听众不太了解 Argo Routes 这个项目，我来简单先介绍一下。Argo Routes 提供了一个自动化的渐进式的发布的能力，它提供了像有一些步骤你可以提前预定好，比如说 set wait， 你可以定义有多少的流量转移到新的版本的这个服务里面去，或者 pause 这样的一个方法，让你的当前的这个发布先暂停一段时间来人工确认等等。然后此外，它也可以与不同的这些流量管理工具来集成，比如说像 Ingress Controller 呀，或者 Service Mesh Istio， 然后来集成。这样的话，你可以与之前的这些流量管理工具直接使用，而不用说要换到新的流量管理工具里面来。此外，它也可以与一些像这个 Prometheus 或者说是这个其他的一些指标的集成工具，然后来结合，可以通过提取这些指标，比如说来判断你最近十分钟之内的这个请求成功的占比是不是大于95%，或者说失败占比是不是小于5%，来去继续你的灰度发布或者暂停回退到上一个版本。这样一个自动化的能力能很好的帮助我们去管理发布的过程，而不需要有一个人时刻盯着你的这个界面看它这个发布的状况如何，并且来手动的去操作。OK， 回到我们的这个 Part One 的这个场景，其实就是一个很经典的灰度发布的场景，就是我们可能会把 V1 的服务，然后一开始有5%的流量转移到 V2 里面去，然后随着时间的推移，会把更多的流量转到新的版本里面去，直到最后V2 完全发布，所有的流量都进入 V2。这个场景太过经典，我们今天就会跳过这样一个 demo， 因为后面的 demo 也会包含类似的场景。对，所以然而现实的情况可能不是我们想的这样的理想，更多的时候是你的一个修改会涉及到很多的组件，比如说你的调用方和你的被调用方，然后他们会往往被倾向于一起发布，而不是说我先发布调用方再发布被调用方。并且除此之外呢，像除了你的工作负载，你的配置，你的策略，还有等等一些文件也会一起被修改。这个时候我们也是倾向于说它作为一个完整的应用被一起的打包发布出去，而不是说每次只发布其中的一个服务。这样的一个定义也跟 Kubernetes 里面对应用的定义是一致的，所以这些资源应该也被看作是应用的一部分。OK， 所以我们就来到了第二种模式，就是多个服务。多个服务里面，
它是并且这些服务是相互兼容的，它们接口是相互兼容的。相比于 Pattern One 这种模式，它主要是多个服是应用而不是服务被交付。在这种情况下，你如果我们依然跟刚才一样，然后是把所有的服务一起同时发布，这样就会导致流量会非常的复杂混乱，而且一旦出现故障，你会很难去排查，然后并且rollback 也会变得比较复杂。OK， 并且这里面还有一个可能会出现问题的点在于，相互兼容是说是对于被调用方来是相互兼容的，但是如果对于调用方，可能它就不是相互兼容的。比如说你的这个调用方它更改了实现，需要调用新的接口，或者说它需要一个就是新的接口来去或者它提供了新的功能，然后本身就提供了新的接口，然后但是你的 V1 版本的服务可能恰好没有提供这样一个接口，那么就可能会导致这个是失败的，也就是我们图中这条 error prone 的这个线。 OK， 那么针对这样的一个情况，其实我们的思考就是如何去把这个发布变得可控。其实我们可以把这个问题转换到 pattern 一，就是我们有没有什么工具可以帮助我们去控制发布的顺序，让我们可以逐个的去发布我们的服务，同时但是我们的应用是一起交付的。这个时候我们就来到了一个就是一个工具，那这个工具其实就是我们今天要介绍另外一个工具，叫 ArgoCD。 ArgoCD 是一个 CNCF 非常明星的项目吧，然后它主要是继承了 GitOps 的这个思想，来去帮助我们把所有的预期的这个应用放在代码仓库里面去。我们预期的这个应用的状态，它就是代码仓库里面所描述的资源文件的状态。然后 ArgoCD 还会同时去监 watch 你这个集群里面所有资源的状态，看这个集群里面的资源是不是和代码仓库里面的这个预期期望的应用的状态是保持一致的。一旦是无论是集群里面的状态发生变化，或者说是这个代码仓库里面有了新的更新，它都能检测到这个差异，并且帮我们去同步到集群里面来。我们可以选择手动也或者是自动的去做这个同步。 OK， 这个是它的一个基本的思路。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图里面，他们是我们代码仓库主要是提交在这里，然后通过 ArgoCD 的这个每当有新的更新的时候，我们就会提一些 PR 到 Git 仓库，然后并且 ArgoCD 会完成剩下的这部分就是发布的动作。 OK， ArgoCD 它支持一个注解叫 ThinkWave， 这个注解可以帮助我们去按批次的发布我们的资源。比如说我们可能倾向于先我们基于刚才的场景，我们可能需要先发布被调用方，然后再发布调用方，那我们只需要给相应的资源打上注解，就可以做到类似的效果。OK， 所以这也给我们这种 Pattern Two 带来的一些解决方案，就是第一，我们需要去清晰的理出哪些服务是被调用的，哪些服务是调用的，并且设计他们之间的一个调用的，并且设计他们之间的一个发布的顺序。然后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一个接一个的开始去进行发布，并且逐个的来处理他们的流量转移的过程。然后我们额外需要注意的可能就是，如果一旦是失败了，那么我们可能需要把当前正在发布的这个服务进行一个回滚，而不是进行回滚。这样的话我们会成为一个可能是半个当前版本应用的状态，就是 V1 V2 混合的一个状态。这个时候出问题的那个版本会回退到之前的版会回退到之前的版本出问题的那个服务会回退到之前的版本。 OK， 这是我们的一个大致的流程。我们可以 OK， 我们接下来的 demo 呢，就是来围绕这样一个流程来给大家展示如何去平稳的一次发布多个服务，并且保证流量不会有多个不会有任何的这个失败的响应。 OK，首先我们看一下，这是响应的接口，它会返回一个 host name 和一个就是一个调用方的。这个服务包含两个部分，一个是 consumer， 一个是 provider。然后 consumer 来调用 provider， 然后它的响应里面包含 consumer 的 pod 的名称和这个
provider pod 的名称，我们做了一个简单的脚本来去展示这个 consumer 的 pod 和 provider 的 pod 的名字。OK， 来，我们来开始。OK。这个是我们 Argo CD 的一个界面，然后这个是一个简单的这个服务的调用，然后返回的结果。我们可以看到，刚才我展示的，这是 host name 是 consumer 的 host name， 这个是 provider host name， 其实也就是这个 pod 的名称。我们已经提前布好了一个一个典型的应用。OK， 然后我们看看，我们开始，我们先开始。先开始，现在开始请求这个服务了。可以看到这个调用方式 N5M4X， 然后接收方式 XJKZH， 这个跟这个也是一致的。Sorry， 嗯。然后我们现在需要更新当前的版本到最到一个新的版本，然后这个版本我已经提前在另外一个分支上创建好了。就是 Rotovia， 我们只需要更新一下。一般来说，我们不会去更新 Argo 的这个应用，我们会去把这个 PR 合到主分支上面去。但是今天为了演示方便，我们就这么操作。然后可以看到这个新的版本跟老的版本之间唯一的变化就是它的这个 label 做了一些区别。我们用这个 label 的区别来替代，相当于是镜像更新。OK， 我们同步。相当于是现在我们要去部署这个新的版本，我们可以看到服务在被拉起，但是这个时候是 provider 有在被拉起，但是 consumer 没有任何的一个变化。我们要稍等。OK， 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V2 版本的 provider 已经被拉起来了。这个时候，这是我们可以看到在这里面有两个灰度发布的资源，这 provider 现在已经是进入到一个暂停的状态，并且其中有 5% 的流量开始进入到这个灰度的版本，就是 V2 的版本。我们可以简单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其中有一部分流量已经是开始打到这个新的 pod 里面来了。然后大概就是 5% 的这样的一个比例。OK， 为了方便大家看，我们这样子。OK， 我们这个时候过了一段时间，我们发现没有任何问题，我们就可以手动或者说自动让它推进，来继续推进这个服务。我们可以看见现在大概是 50% 的比例会打到这个 provider 的这个服务里面来。 OK， 然后没有问题，我们继续。这个时候在发布的同时，我们可以看到consumer 没有任何的变化，一直是稳定的从 N5M4X 这一个 pod 去转向其他的。OK， 那现在我们完成了 provider 的发布，然后 Argo CD 会帮我们去开始接下来的其他服务的发布，你就可以看得到。这个时候我们退回去，可以看到 consumer 开始变成一个发布中的状态了，并且有 5% 的流量开始进入到V2 版本的 consumer。 你可以观察一下这个这边实时流量。 OK， 可以看到有极少比例的流量会进入到 V2 版本的 consumer。 我们继续发布，可以明显看到这个比例在逐渐增加。OK， 我们继续。OK， 好，那现在我们就相当于是两个服务都已经发布完成，在整个过程当中我们只需要一步一步的手动的或者是自动的去点 promote 就可以了。可以看到这个时候整个应用已经发布完成，然后服务的状态也是完全同步。对， OK。对，这个就是多服务的一个
接口完全兼容的场景下的一个灰度发布。嗯 ，OK， 但是在实际的，但是在实际的使用当中，可能我们也没有办法完全做到版本之间的兼容，这就来到了一个更加复杂的场景，就是会有版本依赖，相当于是我 V1 版本的 consumer 只能访问 V1 版本 provider， V2 版本的 consumer 只能访问 V2 版本 provider， 对，这也是最为棘手，也是我们今天分享这个主题的一个最主要的动机。OK， 然后相比于场景二来说，它的这个 API 接口是不兼容的，并且所有的请求它应该是按照这个甬道向下逐渐请求，跨甬道的这个请求是不被允许的，也就是 V1 版本的 consumer 请求 V2 版本的 provider， 或者是 V1 版本的 provider 请求 V2 版本的 provider，V1 版本的 OK， 然后对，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的对于灰度的理解，可能就是在入口的服务上面，你去将流量按照5%、10%逐渐的迁移到就滚动到这个 V2 版本的 consumer， 然后后面的服务要保证是按照相应的版本里面继续去发布。同时这个 OK， 那么我们如何来去保证这个服务可以通过可以沿着我们指定的甬道来去逐渐向下请求呢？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很经典的 A/B testing 的场景，就是我们通过请求头来去控制你的服务后面的后端的请求应该是请求谁，然后那么这样可能会涉及代码，有没有一些非侵入的改造方案？这个我们可以通过一个 Open Telemetry 或和 Wasm Plugin 的就 Istio 的 Wasm Plugin 的方式来去做到一个请求头的自动注入，OK， 好，那如何来去做这一个做？那如何通过 our routes 来去做到这样一个自动的发布？OK， 我们需要大概是这样五个步骤，看起来会有点复杂，其实但我们可以把它都固化在代码里面。首先，我们需要把所有的这个，不好意思。首先我们需要把所有的这个服务 V2 版本的服务都拉起来，但是这个时候不需要有任何的流量转移到这个 V2 里面去，然后等到所有的 V2 的版本的服务都引起来之后，我们开始将 5% 的或者按照预期的这个流量比例转移到入口服务里面去，然后并且给相应的请求都打上相应的请求头，并且通过我们刚才说的侵入式的或者非侵入式的方案来去保证这个流量是可以直接传接到后面的服务的。 OK， 等到这个所有的流量都经过验证，然后 V2 版本的服务已经没有任何问题的时候，我们需要把 V1 版本的除了入口服务外的其他服务全部下线，然后这个时候最后去把入口服务的 V1 版本的服务下线，最后才能最后看到的就是一个 V2 版本的完整的发布。这里面可能涉及到一些太多的一些细节，我们来逐个说明一下。首先是我们如何通过 Argo Routes 来去做到更新你的这个把服务拉起来，但是不去做任何的这个路由的修改。这里面是 Argo Routes 提供的一个步骤叫 Set Current Rescale， 这个步骤可以帮助我们去把你的 pod 的数量和原来的这个 V1 版本的服务的数量拉起来，按照一个比例或者说指定的数量来去拉起，但是同时不会修改你的这个权重。然后第二个是如何去保证你的入口服务可以被加上不同的请求头，可以就访问不同的后端服务的时候可以加上不同的请求头，这个可能我们需要Argo Route 并没有提供相应的能力，我们可能需要去向对应的这个流量管理工具来去找提供一些帮助，比如说我们这里使用的 Istio 的 Virtual Service 可以在不同的 destination 里面去配置它的 handlers 的一个策略，然后这个策略并不会在 Argo Routes 就是修改它的权重的时候会消失，它会一直保留。OK，
然后第三个是我们如何去保证你的后端的服务只接受相应的请求呢？这个可以在 AgroRoute 里面通过 Site-Handler Root 这样的一个步骤来去配置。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我们第二个步骤就是加上了一个新的一个路由规则叫 TestV2， 然后它会加上相应的请求头的名称叫 Lane， 然后它的这个值是 Test-V2、okay、然后在实际的运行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见其中会增加一个新的会增加一个新的这个规则，就是 TestV2， 然后它会匹配所有的name 是 name， 然后值是 TestV2 的这个请求，这个 handles 到这个 canary 的服务里面来。OK， 最后一个是这个细节可能会在实际使用过程中会发现，就是当你的后端的当你的后端的服务就除了入口的服务被发布完成之后，然后你的所有的规则都会被清理，因为 AgroRoute 需要把所有的像这些流量管理工具的策略都给重置到刚开始发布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方便以来维持下一次发布。所以我们需要做一点额外的配置，就是加上一个默认的路由，这样的话我们可以保证当你的后端服务发布完成之后，你的流量是正常的被打到你的 VR 你的新的 stable 版本的这个服务里面去的。 OK， 就是在这样的加一个默认的路由策略。最后一个细节是我们为什么必须要把这个入口的服务放在最后去完成发布，这个原因是因为跟刚才其实有点相似，如果我们不把它放在最后一个发布的话，那么当老的这个 entries 的服务被那个缩到零之后，然后这个新的服务这个新的服务就会成为一个新的 stable， 这个新的 canary 服务就会成为 stable 的服务，然后它相应的请求头就会从传原来的 test-v2 变成 test-v1， 会导致所有的请求都后续就出现串道的情况，变成访问后端 v1 版本的服务了。 OK， 这里面还有一个就是如果你在发布过程当中一旦有任何的这个问题，然后我们需要去把这个入口服务的就是发布给终止，并且然后再是其他的服务，这样的话也可以保证我们的流量不会出现任何问题。 OK， 那么说这么多，我们来做一个 demo 来跑一下这个最为复杂的场景。 OK， 刚才我们把这个服务删掉。OK， 并且我们部署一个新的应用，所有的配置和代码都可以在这个代码仓库里面找到。我们可以看到 V2 版本的这个服务跟 V1 版本没有任何的跟 V1 版本唯一的区别就是我们也是更改了它的 labels， 然后从 V1 变成 V2， 相应的我们更新了它的 Argo Rollout， 我们更新了它的 Rollout 的一些资源配置。OK，Sorry。对，这里面的这个策略会更加复杂，但是它可以保证我们 ，OK， 可以保证我们能平稳的发布。我们这个删除可能会有点慢。OK， 删掉了。我们把新的这个场景3的服务部署上去。
OK， 看起来服务都已经部署出来了。这边我们也能看到两个服务都已经是 OK。那我们现在更新它的版本到新的版本，这样的话相当能剥离一次发布。这个我们使用这个分支。OK， 这个是差异已经被检测到，我们开始发布。OK， 我们可以看到现在V2 版本的 provider 也已经被拉起来了，并且它已经去修改了这个路由的策略，然后 consumer 也就是我们的入口服务现在是一个暂停的状态，我们可以通过来一步步的向前推进，然后来更改它的流量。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是 20% 的流量是会打到新的版本，我们可以看到跟刚才不一样的地方在于现在这个consumer 和 provider 的 pod 的实力总是成对出现的，这样的话也就是说明我们的这个是沿着相应的甬道去请求的，而没有出现穿道的情况。我们继续发布。OK， 更多的流量被转移到了 V1 的版本里面来。OK， 好，我们现在将全部的流量都转移到 V2 版本里面来。OK， 这个时候就是刚才我说的，为什么我们需要先去把所有的除入口服务外的其他服务先完成发布。OK。好，这个时候相当于是除了入口服务外其他服务都已经完成了发布，我们再去完成入口服务的发布。可以看到所有的服务都已经发布完成，整个过程当中没有任何的报错。可以简单看一下。 OK， 好。 OK 对，这就是那个我们所有的关于这个绘图发布的一些场景，然后以及我们的一些思考和技巧。任何就是有任何问题吗？没有，刚才的就是一个完全开源的一个技术的一个实现，我们没有在里面加入任何的一个Auth开发，仅仅就是一些技巧，对，技巧和一些对，其实就是任何人照着这个代码，然后都可以去做同样的事情，对，你说。其实我所讲的主要是几种模式，然后对，所以无论是两个其实也只是代表它是多个服务的这种场景，然后主要是关注您的这个接口是不是完全兼容的，以及服务的这个 CD 的方式是怎么样子的。如果说是接口完全兼容的话，然后并且是多个应用多个服务一起发布，那其实就是按照我们就是 pattern 2的形式去做一个发布就可以了。如果是接口不兼容，需要按照相应的这个相应的版本去逐个的向后请求，那么可能就是按照我们的方案三就可以了。对，所以它是一个模式，而不是一个仅仅只限于两个服务的这种场景。对，对，可能还需要结合您的具体的应用再来就是验证一下。
OK， 行，感谢大家来参加今天的这个分享。 OK。